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玩？ 我小姨子就是这样，见到我呀，就没一句好话。谁哪个跟你说笑了？真是的，我姐现在人在医院呢，马上就要生了。那生就生呗，哪个女人不生孩子？再说了，又不是头胎。是你救生老大的时候还上心些，我姐三十四五了，医生说她是高龄产妇，要出点什么事谁负责呀？ 走走走，你给我沏医院。哎呦，你不要动手动脚的，不停牌了，你都坏了我的手气。哎，小姨子都急成这个样子了，你就去一趟吧，你赢了这么多，你还不知足啊？去去去，要不我替你赢这么多了啊？下回请客啊。啊，又赢钱又生娃啊，摆的不得了啊，这个客你请定了。哎，最后一把啊，最后一把都停牌了，很快了。哎，要不你到门口。 叫辆三轮车。哎呀，师傅，麻烦您快一点，我们有急事。好嘞。磨叽什么呢？急什么？瓜熟落地，水到渠成。你在乎什么东西？除了躲，你还知道什么？卫生所那边现在就吴姨一个人盯着呢，万一要有点什么事儿，人家一个邻居应付得过来吗？您姐也是。 非要挑那么远的卫生所，鼓楼医院近，住不起。我姐都快要生了，挺着大肚子自己走着去的。你坐着车呢，你还嫌疑？你姐大肚子啊，多走多走动，有助于顺产。我女人家里自我晓得的，你不也生过三个娃，你不晓得？别跟我啰里吧嗦的。哎，要不咱俩下去走啊？反正我不急，赶上赶不上的算活拉倒。啊，三二姨，下去走啊！ 长时间没有动静了，是啊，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哎呀，不会不会的啊！魏淑英家属，哎，乔哥哥在呢，怎么样？男孩四斤八两，男孩四斤啊？怎么这么小啊？这么小，才四斤八两。
孩子呢？孩子太小了，医生正在做检查，确定一下情况啊。啊！你都给我姐吃了什么呀？孩子这么小，我们家文明生下来还八斤重呢。想吃什么我给他吃什么呀？孩子又不是长在我肚子里，你姐没得胃口，我又不能替他吃。什么没胃口？我看好东西都被你给吃了吧。哎呀呀！哎呀，母子平安就好，月子里头大人小孩都不营养。乔姑姑，你给你家小娃娃起个什么好名字？哎呀，名字嘛，有什么好不好的？又不是多敬贵的人家。今年七七年，就叫七七，可以吧？啊？你倒图省事儿哈，一城二强三丽四美，七七。是啊，我比不得你家齐志强有学问，人家粗多镇。哎，大哥，给我一点猪油，只要一点点。大哥，我不要吃猪油。医生，姐夫，姐夫，我姐夫会有什么三长两短吧？不要瞎讲，没的事都被你讲出事来了，一惊一乍的，晦气。不是，你看我姐现在还不出来，而且那些医生的样子，急成什么样了？神神叨叨的，那小孩不都散了吗？哎呀，你不要自己吓自己了啊！你姐姐命已经够苦的了。你看他一个人挺个大肚子走那么远的路，我一个外人看着心里都难过。晓得自己是外人，就吃好自己家的饭，不要多嘴管别人的家事。我是真看不过去。哎，你说说你，你老婆挺个大肚子，还得端茶煮饭的照顾你，天天牙膏牙刷都给你摆好，小孩嘛你也不管，家里里里外外都是他一个人，你也太不顾家了。我怎么不顾家了？那孩子的事情我也在管。哎呀，行了。你又不跟我过，你管那么多。哎呦，我跟你过，这世界上男人都死光了，我也不要你这个样子的。哎呦，真是可惜了，你姐姐那么好个女人。怪不得你家男人死得早。乔祖旺，你怎么说话的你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我男人是工伤，是劳模，比你好一万倍。别理他，别理他，快快快，坐下坐下，别理他。真是，我比他长命哎。你闭嘴吧。这就完了。
怎么这么小啊？照相馆的人说，只能放这么大，再大就糊了。可怜的我姐姐，这辈子连张好照片都没照过。主任。小乔啊，别太难过啊，请节哀顺变。出来坐吧。一成啊，来，在这儿给你妈磕几个头，哭几声啊。哎呦，拉过来，你们几个都站好，给你妈磕几个头，这总是要的，这也不算封建。不在了，这家里大大小小的事儿你得多操心呢，孩子还那么小。可不嘛，要不是我命苦呢，你姐就这么把我和孩子都给扔下了。今天这一波波的来的人挺多，出钱的少，一个个的什么东西。我姐才命苦呢，没过过几年好日子。是，那是因为跟了我。不如你有福气，嫁齐志祥多好啊，赚得多又能干。哎，你说这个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这几天跟着忙活，钱也搭进去不少，你还说这种话？你要什么？我能要什么呀？我替我姐忙最后一场，我还能要你钱不成啊？我就是想要块帐子，留个念想，就要红的那床。那是你姐收了很多年的。
说是将来给女儿结婚的时候缝床被子用的。哎呀，三里四美才多大啊，等到那个时候那料子都闷了。行啊行啊，拿走吧拿走吧。能占一点是一点。哦，对了，火葬场的人说明天火化，那骨灰盒有3块的、5块的，还有8块的。我姐也没享过什么福，只想跟我商量，给你添几块钱买个体面点的。死都死了，一个破骨灰盒子还要5块8块，现在的人真是么黑心。也不是花你的钱。那我求着你们花钱了，爱花就花去。志强，走了。东西还没收拾完呢，就要走啊？我去医院呢。去医院干嘛事？去看娃呀，大的不在了，小的还在呢。乔师傅，飞升昨打来电话说让你接你儿子去呢，顺道把账结一下。我是乔一成爸爸。是的，麻烦你把他叫出来，家里有急事。干嘛事啊？我是孩子的亲爸，还有证明给你看啊。现在是上课时间，你有什么急事吗？这个孩子前两天刚没了妈，又多了一个刚出生的小弟弟，那还在医院躺着呢。我得把这个小妈娃接回来，孩子们一个都不能少，都得去。一个都不能少？原因是这个呀。爸，我还要上课呢。怎么了？上什么课？去哪儿啊？啰里吧嗦的，跟着走就是。哎，小果果，你们这一家人去哪块啊？去卫生所接人。哦，一大家人一块去啊？要不然吵起来没得正事。这么多？抢救当然的呀，还有小孩子这天的治疗费。我哪有这么多钱呢？你有没有钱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难不成还有看病不付钱的道理啊？你这么凶干嘛子？谁凶了？不是你是哪个？我不跟你啰嗦，你赶快交钱，交了钱把你娃带走。我们这是卫生所，不是托儿所，也不是孤儿院。什么孤儿院？你当我死人啊？哎，我不跟你吵，你赶快交钱。再说了，这是医院的规定，看病哪有不交钱的？我这么的钱，那要不你们把刚剩下那个扣下来抵债好了。你这说的什么话啊你？你说我说的什么话？南京话。这位同志，您别着急啊，我们就是收个费。这个男的耍无赖。我乔祖啊，一向光明正大，我耍什么无赖了？不交钱就是耍无赖。在这儿。医生，医生，你摔坏了。同志，姐夫，同志，钱我来付。不用你付，你不用付，不吵了，不吵了啊！我又没做亏心事，我不怕。有本事你让公安局抓我好了。你少说两句。你先拿着。同志，别见怪，别见怪啊，他心情不好。哭什么哭？哭哭。给你。老子又不欠人钱，让人家看笑话，不上路子。行了，回去了啊。走吧，走吧。去了啊。咱们去抱小弟弟去。走。不想付钱，还理直气壮。姐夫，那个钱，就他替你还的那个钱，你想着还给我们啊？那是借你的，不是给你的，你得记着还给我们。我们是亲戚，也就不写什么借条了。但是你得想着这事儿，啊？啊？啊！小子，哎，我昨天拜托你那事。上点心，事情办成了，啥都好说。也行了，我记着呢，有数。这乔祖王真不是个东西，为了赖账，
带着孩子们装疯卖傻耍赖皮，到最后咱们又成了这个冤大头。之前他拿了咱的钱给我姐买了个最便宜的骨灰盒，我们贴给他那些钱全都揣到他腰包里头去了。算了，你钱都给了，他拿那点钱给孩子们买点吃的也是好的。哎呀，他要真给孩子们买吃的，我也就不说什么了。他只会给自己买老酒、买猪头肉，要不然就是坐牌桌。算了算了。哎呀，你就是个老好人。我们好心好意的贴钱又贴功夫，还要听那些闲言碎语，花钱买一身腥。标志的娃娃，乔家还没有长得这么好看的娃儿呢。啊，嗯，哎，可怜哦，生下来就没得妈了，没得妈可怜，还赶上个无糟点，这娃怎么养？哎，不明奶粉多少钱？你还晓得？吴姨说可以订卫岗牛奶，听他的。又不是他掏钱。你每天做饭的时候多放点水，锅一开，把米汤盛出来，放点糖，喂给他就是了。嗯，不要木里咕嘟的啊，你的米汤得晾凉了再能喂，你要是把它烫了，还得看棉花钱。晓得了。把你们的眼睛从米汤上都拔出来，没你们的份儿，是七七的。大哥，我不喝，我就是看看。哥，下回再多放点水好不好？再多放，那米汤就太稀了。大哥，七七喝米汤，我填满好不好？我们终将轮着来，这顿你舔，下次给三粒，然后是二强。车窗，学会欣赏陌生的月亮，总有些话忍不住多想，尤其那句你不用太担心，尽管去闯荡，我敢走向前方，是你在后方为我打着光，就算时光让人啊随风荡漾，但凭着你的光我就不会慌张，别害怕岁月会让人偶尔天各一方，想念的人总还会再遇上。葛木斯进来。爸，五号二强要去上学了，三丽四美昨晚没睡好，再不叫。嗯，走吧。老子要上班的呀。吴大妹妹。吴大妹妹，哎呀，有事哎！哎呦，这一大清早的，我还以为是温彻上门了嘞。乔哥哥，什么事啊？对不住啊，姚姐清梦了。哟，琪琪啊，哎呦，怎么这么瘦啊？乔哥哥，你这个娃怎么养的？这是王妈妈养哦，越养越瘦哎。可怜我这个儿子，磨得骂的奶吃，我一个大男人。我哪里带得了一个小毛娃啊？吴大妹妹，咱都不是外人啊，咱们邻居多少年了？我怎么不是外人了？
哦，用得着人的时候，我就不是外人了。话不是这么说的，我是想啊，拜托你帮我看两天。啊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不看的。我是看玩可怜。不过话我跟你说明白啊，我不能长期给你带，我只能临时帮你看两天。行，你得自己想办法找个保姆或者亲戚什么的。你放心，我会想办法。吴大妹妹，感谢啊，感谢，都把门给你关上啊。嗯。一天天的搞得跟个镇子一样，谁家的事都要管，这要找他推三阻四。笑一个，不，喝水呀！你这才几块钱呢？姐夫剩下的钱你得抓紧还呢，那我们一大家子也等着用钱呢。你放心，钱呢一分不少都会还你的啊。可是你看你姐那个单位，大集体，没得工费医疗，没有因为超送罚我们的款就算不错的了。你也晓得呢，你要不宽限我些日子，我就只有带着你姐留下那几个娃娃跳玄武湖去了。哎呀，姐夫，你这话说的，你吓唬不到我。嗯，你反正一年到头要跳好几回玄武湖的，你说这没用。好了，我呢是有正事啊。想跟你好好商量商量，你看啊，我天天都要上班，一成呢要上学，那几个小的，那更是靠不住，不能指望。你看七夕那个孩子送的，人家都说我是王妈妈养鹅，越养越缩，我也没得办法呀，我就是头牛，我也是头公牛，我也不会产奶，我担心这个孩子啊。我不藏啊！你这话说的，你吓死人了！那你有什么打算啊？打算是有，不好开口。哎呀，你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好了。二妹妹，你看，你能不能帮我养这个娃呀？就是说，养在你家里，行不行啊？养在我家，他又不姓齐。你想让这个孩子姓齐，我也没得意见。我跟齐志强是师兄弟，亲如一家嘛。你个二百五，你瞎说什么鬼？我就说着玩一玩吧。说正经的，我现在只能指望你了。你要是不帮我，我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妹妹，你就是不看我的面子，你也看得死去的份上啊！你就会一张嘴里跑火车。行了，姐夫，你别说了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现在娃还那么小，你的情况是难，可是我家的情况你也知道啊。我们家老齐虽然说厂子好啊，一个月也就那么几个钱。我身体一直也不好，一直在家也没个工作。我们家也有三个娃娃呀。5块钱，够不够？姐夫，你不用在这儿跟我哭穷。俗话说得好，鱼有鱼路，虾有虾路。你每回在牌桌上也没少进账，哪个不知道你是有名的敲金瓜子，最会算牌。我们打牌是不来钱的，你最多就是赢点花生、瓜子、小笼包子。不来钱，你每天熬油似的在那熬夜打牌，不来钱。算了，7块，不能再做了。我拜托的那个字要多费信呢。姐夫，我姐的骨血我肯定会给找个好人家，绝对不会马马虎虎的。找个家庭条件好的、清清白白的、知书达理的人家，对孩子将来也好。到时候我得好好谢谢二妹妹，
哦呦，算了吧，指望你谢，那石头要开出花来了。慢一点啊。妈妈，琪琪是我小弟弟了。一层啊！哎，物业。哎，哎，我找了几件不穿的旧衣服啊，想给琪琪改个小肚兜子。一会你把它包我院子里头啊。琪琪她不在家。啊？她去哪玩了？被我爸抱去二姨家养了。哎呦，这个男人哦，真做得出。只猪吧，城里连鸡都不让养，还想养猪？哥，芦花又下了一个蛋。干什么？把那个蛋扔了去。变成其他好吃的？什么好吃的？什么都能变，想吃什么就能变什么。我来吃一口吧。这孩子脑子花死了。饭好好吃，桃酥、馓子、毛肚、肉子。鸡蛋能变桃酥吗？卖了鸡蛋，什么好吃的都有了。走，变好吃的去。这个鸡蛋多少钱一个？一毛钱。这么贵啊？五分钱。啊，是哪个叫你们出来卖鸡蛋的？你爸还是你妈？没哪个叫。你们自己出来卖鸡蛋，那蛮能干的嘛。我呢是居委会的治安员，这个摊子是不能随便摆的，晓得。小小年纪搞起投机倒把来了，这鸡蛋哪回来的？
这不是我们偷的，这是我们家鸡屁股里。苏阿姨，我们把鸡关起来养，不会跑出去乱拉屎的，还行啊。不是跟你讲了吗？这个城里头啊，这是不许养鸡的。你再不松手，我让警察把你抓起来。哎呦，刘主任啊，这小孩子小小的不懂事，你们不要监管啊。要不这样，这鸡我来杀，当你们面杀，然后把杀了的鸡留给他们，他们这家子小孩啊，可怜没得娘喽，让他们也喝回鸡汤，肥肥肠子。我家就在前院，我家有道，杠毛的啊！不行！鸡胗吃，那该怎么办呀？爸最喜欢吃鸡胗肝了。要是爸问起来，我们死不承认，就是不晓得，记住没？记住了。鸡炖的，记住了。你讲什么鬼话？我问你们，这个鸡怎么没得鸡炖呢？我洗了下锅的时候就没看见。那肯定是吴毅那个女人，趁着撒鸡的时候给拿走了。他平时就喜欢咽那个咸鸡炖，妈的，占我家的便宜。你丫是馋嘴猫啊，连鸡炖你都遵守的。你丫才是馋嘴猫嘞，我这是好心没得好报哎。你好心啊，你是故意的，借着撒鸡的时候你存心占我家一点便宜。走，真是的！回家！哎，你回家，把那个鸡汤啊，盛出一碗给我留着啊，留着明天给我下面。哎，剩下的，你吃，你们有多少吃多少，吃干净点啊，一点别剩。恭喜！好运气啊！漂亮！恭喜！真好！恭喜！谢谢啊！来来来。
自己找座位坐来。好久不见了啊！好，俊俏的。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小美女，哎，好。来，请坐，你好，来。哪个让你来的啊？你们随份子了吗？就过来偷吃？哎呦，还把我的菜搞成这个样子，你手洗了没有啊？就抓。他爸说，我儿子结婚给个大红包，啊，随个大份子。这大份子在哪块？一分钱都没见的。算了吧，你看这大喜的日子，你就当给孩子积点福嘛。是啊，他们家也挺穷的，小孩子嘛也怪可怜的。可怜不能犯贱嘛，他们要是没得爹，我就让他们兄弟几个坐下来一起吃，有什么不得了的？他们有爹，他们爹又不是不挣钱，有钱自己喝老酒就煮头肉，就没钱养活孩子啊。算了。快来跟吴姨说声恭喜吧，吴姨给你们拿包喜糖回家去吧。说恭喜，我还能生气啊？我真跟家小孩子计较啊？来，吴姨给你们拿糖吃啊，来拿着。哎，我站好了，晚上谁也不许吃饭啊！我们终将要归属他乡，透过车窗。学会欣赏陌生的月亮，总有些话忍不住多想，尤其那句你不用太担心，尽管去闯荡，我敢走向前方，是你在后方为我打着光，就算时光让人啊随风荡漾，但凭着你的光，我就不会慌张。别害怕。二哥，这是药，大人说不能乱喝。甜的，尝一口。想念的人总还会再遇上。你们在干嘛？你们喝了，我带三丽去卫生所，你们俩给我老老实实在家待着，听见没有？总有些话忍不住多想，尤其那句你不用太担心，尽管去闯荡，我敢走向前方，是你在后方为我打着光。那边交费，来下一位。好烧了。哎，等等，能便宜点吗？我妹妹才6岁，小孩子不需要那么多药吧？你当医院是菜市场，还在讲价的呀？快去交费吧，别妨碍其他人。什么情况？我上星期不是刚给你的啊？你怎么花的？不是偷嘴了？我没有，三弟发烧了，喝了板蓝根也没用，一直吐，刚去医院看了，说是肠胃炎，输了液，这个月生活费不够了。启禀，胡牌，哎，来。
谁偷了我们家菜？站出来！谁偷了人家的菜？给我出来！谁偷了我们家菜？给我出来！给我站出来！我来举报，举报我爸爸。举报你爸爸？是你亲爸爸吗？亲爸爸，他叫乔祖旺。你爸爸都干什么事了？他们赌博，你们抓不抓？哎，谁把我们给举报了？我光棍一个，家里没人管的啊，我是不会把打牌的事情告诉任何人的。要我说呀，我们一贯小心的很，大热天关着窗，窗上挂着厚帘子，桌上垫垫子，怎么就让公安知道了？除非啊是家里人自己告发的。我老婆知道我打麻将，但是她不管，肯定不是我家里人。那是哪个告发的呀？耿木子，我看我耿木子，王耿子，刘总，等下，我们知道错了，知道错了，那就好啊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回家？我们这是派出所哈，不是新街口的百货大楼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。聚众赌博，根据治安管理处罚条例，处以一日以上15日以下的拘留，还要罚款，清楚吗？同志，我听人家讲，就是残疾人可以不用处罚。啊，是的。你是残疾人呢？是的，是的，我是残疾人，我就在那个残疾人福利工厂上班的。你哪儿残疾啊？左脚，我左脚少了个指头。哦，你要这么说，那耽误你赌钱了。不当不当，不是，我们家呀，孩子多，啊，还有一个抱在手里的小猫娃呢，离不了大人呢。那你还有心思赌钱？我就是想给孩子我挣点奶粉钱吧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别乱找借口了啊！想早点回家，要么交罚款走人，要么拘留15天。哎，我说你真是奇了怪了啊！逮竹出好笋。啥意思？啥意思？他说了个啥？怎么了？你把什么打了？哥，我好像闯祸了。这是爸最宝贝的红茶菌，我以为是酸梅汤，馋了好久，趁爸还不回来，就想尝一口，谁知道那么难喝，亏死了。我被那味熏得一个没拿稳，失手了。哥，你说咋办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什么打了？爸，你回来了。爸。
烧水，我要洗澡。好，我来捂着。没说你，雨成，进去。冰水等着。起床活多的呀，你又打孩子啦？我管你什么事？哎呀，哪有个当爹的样子？是我呀，为什么挨打的是你呢？你跟爸说啥了？一成，姨父姨妈，一成，两个，哎，阿强，三弟四妹，乖啊，跟哥哥玩会儿。一成，咱们姨父听说你爸打你了，为什么呀？我看看打坏没有。行，这不哼不哈的，有点男子汉的样子，挺好。一成，姨父跟你说，女人这一辈子呢，挺难的。难怎么办？你不活了，得咬牙顶着，明白吗？来，你转过来，你看着衣服，瞧瞧那太阳，亮不亮啊？咱每个人心里都得有太阳，得有希望。你妈活着的时候特别要强。你得跟你妈学，跟你妈争气，别让人看不起，明白吗？你是男孩子，在家里又是最大的，往后你得带着弟弟妹妹们往好里走，家里家外的事儿你扛起来，就算扛不住了，没事儿，这不有姨夫呢吗？过来找姨夫。衣服替你扛，啊！西边的太阳。
骑上奔驰的骏马，车站和铁道线上是我们杀敌的好战场。小洋楼，小洋楼，小洋楼里有人住吗？有人吗？那里面肯定能有好多孩子吧，他们爸爸妈妈是什么样呢？一定都是好好看的人吧。姨父，那个大烟囱下面是厨房吧？肯定是，他们家肯定有个老大的厨房，里面可以做好多好吃的。有肉吗？有糖藕吗？都有都有。饿了。小心，让一下。你鞋带开了。干嘛去？你每个月必须多给我5块钱生活费，买菜钱不够，我们需要营养。你每个月还要多给二姨2块钱，不然她就不肯带七七了，要把七七送回来。还有，马上到冬天了，天冷，家里取暖炉上的白铁管子锈得厉害。老师说一氧化碳中毒是要出人命的，你要买新的白铁皮。薄铁皮，买回来是一撬管子，我手工不要钱的。这个不要你管。口气不小，要这个要那个的。我知道的，你涨了半级工资，我上你工厂打听了。你称我老子了，还有什么？我要一双白球鞋。快点，二强，我在什么呢？还不出来？